声音。这个我就这么讲，大家能听见我声音对吗？能听见对吗？还是麦克风就这样感冒。刚才很多人问我说为什么没有进来，因为我怕散播病毒。大家喜欢有人不认识我吗？也归喜欢。我去年8月份去耶鲁读书，然后今年5月底这个结束了耶鲁的学业。那我来 NBA 是2年，第1年是在新加坡读的，第2年是在美国读的。那感谢主，这一路来，我自己的身体也好，自己的学业也好，家庭也好，其实都很蒙神的保守。那大哥讲说一直要给大家有一个分享，那我就捡几个重点来分享，我就没有准备那个 slides， 就是说，我觉得给大家看校园照片这个太俗了，大家去网上随便找都可以。耶鲁是这样一个情况，耶鲁是美国有名的藤校，非常非常悠久历史。我们今年的毕业典礼是历史上第315届毕业典礼，那我就是耶鲁第315届毕业生。我们学校呢其实分成 college 就是只给本科生他们在入大学的时候，他们是不分任何专业的，他们进去说什么东西都可以学，然后你可能在大4的时候才决定说你要选什么样的专业。那我们是属于这种我们是属于 School of Management， 就是管理学院。那这些学院呢是给那些已经毕业的学生，他们想回来深造的话，他们要进入这种 professional 的这种 school 去学习，像法学院，像医学院，像我们管理学院，都是类似于这种学院。那我们就相当于研究生。那么整个耶鲁大学大概2600多名研究生，中间有25%是中国人，所以其实耶鲁的中国学生比例是非常大的。大家如果看新闻的话，大家会觉得非常有意思，说耶鲁有一个实验，就是说耶鲁在校园里面有一个山，它山上有一个农场，那么很多这个陪读的父母他们没有事儿干，就在这儿种菜，因为很多地方是免费给你用的，那么他们把种的菜拿出去卖。我们吃的很多菜其实是当地的这个中国父母种出来的，这是真的。我还看过他们的农场，确实有很多人在那儿种菜。那耶鲁是属于美东，耶鲁在纽黑文跟纽约隔得非常近，大概2个小时车程。就是其实天气比较糟糕。10月1号的时候，气温就已经0度了。当时我就震惊了。当时我就把这个秋裤已经换上了，这很久没有准备这么冷的天气。然后冬天大概从11月一直到5月份，我们暖气5月份还开着，就4月份，大家这边中国已经是春天的时候，我们这边还在下雪。好在今年天气比较反常，今年美东没有很大的大雪，好在说没有特别影响我们出行。这就是学校基本情况。我想我可能跟大家分享一个比较重要的话题，如果是大家记住我今天的这个讲话的一个重点是说，我想谈一下人。我想就大哥上次讲到和这次讲到综合的分享一下。大家，我可能如果让我去耶鲁或者读 MBA 之前，我可能对这2个 topic 没有那么深的理解，但是我觉得我读 MBA 之后，我可能对这2个topic 合一，还有团队，还有团契这几个话题有更深理解。我记得我们有一门课，它是讲 P 和 VC， 就是说现在要投资1级市场他要学一些知识。我们这个老师呢，他是在摩根斯坦利做了大概这个投资这种1级市场投资大概3年，他退休时50多岁，然后他在耶鲁教书，他在耶鲁大概教20多年书，今年是他最后1年教书，他已经79岁了，他今年就已经退休了。其实我觉得我从他课上学到的 finance 的知识不是特别的重要，他一直在跟我强调一件事情，就是说投资是有关 people and people， 是人和人。我觉得大到一个国家，中到一个公司，小到像我们这样一个教会甚至一个家庭，没有任何一件事情比人更重要。大家一定要，这是我的肺腑之言，没有东西比人更重要。你的工作也好，你的技能也好，你的工资也好，你的 title 也好，你在哪个国家也好，没有东西比你身边的人更为重要。这是我的肺腑之言。大家如果能记住一点的话，就要记住我这句话。大家，如果我们去看别人人生，别人人生都是一个一个点，他们写在你 resume 上，我从哪个学校毕业，
我在哪公司工作，我到哪一个职位拿多少钱。大家看别人的人生是这样子的，但是人的人生不是这样，人生是一条线，人生是一个轨迹。如果你看你自己的人生的话，你就发现你的人生是一个被非常非常清晰的路线。这个跟别人看你人生是完全不一样的。你们看别人人生，我们看别人那些成功人士人生，我们看比尔盖茨人生，都是一个个点，对吧？他们有多么的成功，他们有多么的标签儿，这个不是他的本人。人的人生是一条线，就是我在商学院可能学到最重要一点是说，你真正的去，当你跟人合作的时候，当你跟人交流的时候，你能真正的去了解他这个人，而不是去了解他的一些标签儿，他是什么样国家的人，他之前在哪儿工作，他之后要去哪儿工作，他之后要挣多少钱，这个都是你给他贴上的标签儿，这个东西真的没有那么重要。重要是在你在跟人交流的时候，你是不是能跟他产生，我怎么讲 synergy， 我们用这个词叫做共鸣也好，共振也好，你们能不能在跟人交流的时候产生那种碰撞，这是最重要的。我觉得不在乎说你认识谁，商学院有一个大家有一个毛病，就是说啊，我请一个非常有名的 speaker 来，我可能跟他聊天，我把这个消息放到推特或者 Facebook 上，我今天跟一个很牛的人聊天了，其实你跟这个人没有任何 connection， 你只是跟他聊天而已，他认识你了，他其实马上就让你忘掉了。但是那些跟你做 project、跟你聊过天、跟你真正有很多的交流的人，那个人才是最重要的人。所以我想说的是什么？大家，尤其在这个团契中，尤其我从美国团队回到法国家之后，我其实才更多的了解说，大家周围小组弟兄姐妹，你们家里的亲人，甚至在工作场所中跟你经常有交流的那些同事，那些人才是最重要的人。大家不要看一些非常可能你会认识一些人，这些人你认为他是你的榜样，但是你其实不了解这个人的生日到底是怎么样的。我不知道我应该怎么把这个话说得更详细一些，但是我真的你跟人有生的碰撞的时候，那才时候你才能真正认识这个人。就是说，如果说你跟神有一个真正亲密的交流，你才能真正说认识神。如果你是读经读到他，你听弟兄姐妹分享他，你都不是真正认识神，你都是风闻有神。就像你别国宣教，我之前风闻有你，对吧？所以我觉得我在美国学到真正一点就是说，我能开始跟人有这样一个亲密的交流，开始从人身上学到更多的东西。我觉得有一个技能是我真正从信仰中学到，就是共情。可以说是怜悯。有些时候你不懂得这个人为什么不能做这件事情，比如说我们都在开会，这个人突然就没有来。比如说我们那个啥，比如说当我们真的在讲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他突然就缺席这个东西，你其实不知道他心里挣扎点的是什么。我相信很多人他缺席一次很重要会，并不是因为他懒，当然有人是真的因为他懒，但是很多人真的有他们不可说的原因，原因真的是我们作为我自己来讲是很难去理解的。可能有这样那样的原因，你可能觉得就是说发现这件事情让你很生气，但是你如果真的去跟他谈的话，他真愿意去跟你分享的话，当你能够走入他生命里面的话，这其实是一个很可贵的事情。我觉得美国的人可能一点就是说，在比新加坡或者比中国来讲的话，他可能更愿意分享他的难处，更愿意真实把他感情分享出来，这个让你更容易跟他的生命有一种碰撞，这其实是一件好的事情。大家有些时候不要真正的害怕把自己的真实情感表现出来。如果说这个真实情感能给跟你和别人带来更多的生命碰撞，这是一个好东西。有些时候我们碰撞不够，是因为我们不愿意把自己真实表达出来，怕伤害对方，怕怎么样，或者怕把自己的糟糕一面表现出来，这都有可能。但是我的一点的想法就是说，当你更多愿意把自己真实感情表露出来的时候，别人也愿意真实表达你的感情。美国是这样，我觉得美国人很愿意表达自己真实的感情。也许这感情是不好的，也许感情非常的，你觉得非常 ridiculous， 但是他真正是愿意把自己感情表达出来，这其实是一个好的事情。第二点，我想分享的是一个
一个非常技术性的话题。这个话题叫做，就是大家如果看，之前星期四大家都在谈论脱欧公投，如果大家在美国的话，美国就在谈论Trump，就这个人是个喷子，他就喷说，就墨西哥人都是强奸犯，我们要建一条长城把墨西哥人都堵出去。有黑人都怎么样，反正这个人就是你如果让我们去听的话，就这种人怎么能选总统呢？这种人怎么能，简直是个喷子，这个人简直是。但是这个人基本上100%能得到这个共和党候选人的提名。共和党是美国，如果你要比如说整个历史的话，共和党的总统要远远比民主党总统好多。林肯就是共和党总统，共和党有伟大的历史。但是共和党今天却不得不选Trump这样一个喷子来做他的这个共和党候选人。就是我其实发现说，如果大家去关注移民问题的话，移民在美国和在欧洲都是一个非常非常的推跳的一个话题，因为很多的难民他们没有流离失所，那有些国家就必须要接受这些难民。那么美国呢，就是说要不要接受更多的移民，中国人印度人或者墨西哥人这些更多的移民？那美国人讲说，这些移民进来抢我们工作，我为什么要把他们弄进来？那脱欧也是这样子。那英国人说我不愿意服从这个欧盟的决定来接受难民，那我们当然就要跟欧盟脱离。这其实给我一个很大的看法，就是说，现在的世界是一个分裂的世界，没有人愿意合一，没有人愿意同情那些跟自己不一样的人。这其实对我们来说，因为你看大家都是中国人教会，对吧？都说中文。如果突然进来一个非洲人，坐在我们中间，大家就觉得很奇怪吗？我们就有一个同学，他在我们读 MBA 的时候谈了一个黑人男朋友，我就知道说他在背后中国人是怎么议论他的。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普通的问题。如果我们是中国人，如果我们里面做了一个非洲人，大家都会觉得很奇怪。同样对美国人也是。但他们可能比较习惯这种话题，但是他们依然不希望说这种人来搞乱我们生活，搞乱我们的文化。但是我一定要跟大家说，整个世界趋势是一个融合的趋势。但是现在很多人却要阻挡这个趋势，这其实是一个非常不明智的做法。如果我们阻挡这种融合，如果我们不希望我们的世界，我们的这个社会变得 diversified， 比如说。如果进来不同人，我们这个社会变得 diversified， 对吧？如果我们变得不 diversified， 真正的问题在于哪里？如果我们或者我这么说，如果我们不合一，我们真正的问题在哪里？这个词叫做 risk。我们的人生中有太多我们看不见的 risk。我有一门课是学它这个词叫catastrophe，就是大灾难。他学一些。在人类历史上能排得上大灾难，比如说洪水，比如说那个日本的核泄漏，比如说911，比如说哥伦比亚号爆炸，这些都是在人类历史上的排号上的大灾难。我从这门课上，我就真正的学会说怎么去看 risk 这个词。我觉得我把这个事情变得更短一点。diversity 对大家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冲击，因为我们要接受讲不同语言人、不同年龄的人或者不同阶层的人，但是这个。可以最大限度的减低我们的 risk， 有些 risk 是我们看不见的。我不是先知，我也不能预测世界，但是我真的要告诉大家说，很多 risk 是我们真的难以想象、难以去控制的。一个非常 diversified 的世界，能够最大限度的去降低我们的风险，能降低风险的程度可能是我们难以想象的。这个真的就是说，我从课本上学到也好，我从别人谈话中学到也好，这个是一个事实。我觉得美国它有个好处是说，这个国家仍然是地球上最大型能包容不同语言、不同种族、不同的肤色，是不会讲英语的人的一个这样一个国家。在其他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都不可能像这样一个国家一样如此的去包容一些不一样的人。这是我想分享第二点。第三点，我想分享一下传奇，就是我的教会生活。我在美国的我之前跟大哥分享过，我在美国的教会是一个加强和减弱版的彩虹之家。什么叫加强版呢？加强版就是说，这个教会其实大概比我想象要大，大概有200多个人，
涵盖不同年龄阶层的人，大概从70岁到10岁都可以包含。那这个教会减弱版的，就是说这个教会很显然没有像彩虹之家这么样的密集，大家可能就是聚会见一下，然后之后有小组和大家分享一下，大家分享的可能也比较浅显。那我在整个这10个月过程中呢，我其实非常 struggle， 我在 struggle 就是说我在找跟我一样有同样的挣扎，有同样的这个背景，有同样的追求的人去分享我的信仰，分享我的人生。我试着在我的学校里面找这样一样同学，但是我觉得可能受限于语言，可能我们的分享没有那么的充分，所以我可能觉得是说我在这10个月当中，我的团契生活很显然没有在彩虹之家这么的密集。那这个是我10个月之中的一个缺憾，但我确实尝试着去跟不同人分享我的信仰，去跟不同的种族的人。黑人也好，白人也好，亚洲人也好，讲英语人也好，去分享我的信仰。那我可能一点发现说，我的信仰在他们看来非常非常的保守。我可能代表说，所有我认识基督徒中最保守的一批人，无论是在婚恋，无论是在同性恋，无论是在很多议题上，我的看法其实是最保守的一群人。那我可能还需要一点，就是说，你要如何真的活出你的信仰，在不同阶层的方面上，因为在学校生活中，你有很多的机会跟同学交流，无论是学习也好，无论是生活也好，你其实有很多的机会去见证你的信仰。那比如说今天就在今天的时候，上午我的同学还跟我有一个分享，不是分享，他问我一个意见。那他的意见是什么呢？他得到一份工作，但是他怀孕了，他就问我是说他问了很多。他认为是事业比较成功的男士，那他们认为说，因为是工作的原因，因为你知道在纽约这个地方得到一份工作是很容易的。那他认为说，有些人认为说，为了工作他应该把孩子打掉，因为在这个时候怀孕，我得到这样一份工作是很不容易的。那他问我说我要怎么看？那我首先跟他讲说，我说我作为基督徒，我在任何情况下都不建议回犹太人，除非在非常非常极端的情况下。那么第二点，我可能分享一下我作为父亲可能有小孩这样的看法。那我就在这个情况下把我的态度表明。那其实你有很多机会去表明你是基督徒看法。还有一件事情，我想跟大家分享说，有一次我们刚进校的时候，我们有一个作业是说，你在我们的博物馆中每个人挑一个艺术品，去从这个艺术品中你如何去看待 leadership 这个词。这其实是一个很宽泛的作业。那我挑了一个什么东西呢？我挑了一个公元20世纪的一个基督教艺术品，它是画在那个洗礼室里面的。OK， 这点就是让我感到，就是说那个时候基督徒开始把耶稣基督的圣经中的故事，从圣经中的文字转化成图画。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前沿的创作。在20世纪前，从来没有任何人能够把圣经中的这个故事转化成图画。但是他们就开始可以，他们就把我当时分享的故事是耶稣让那个太阳起来行走，是约翰福音第5章，在弥大赦水之边。然后我就讲说我是基督徒，然后我要把我的这个 leadership 怎么看待这个东西 leadership。然后有一个南非同学就跟我说，我觉得很惊讶，因为在南非信仰是一个非常非常 private 的事情，没有人会站出来跟你说我是个基督徒或我是一个穆斯林，没有人会这么讲。就是他非常惊讶说，一个亚洲人能站在所有同学面前说我是一个基督徒，因为如果你是基督徒的话，别人就会以基督徒的眼光来看你，他就不会以一个世俗人的眼光来看你。那这是我学到另外一件事情。那我觉得在美国，我见到很多有意思的事情，跟很多有意思的人聊天。那我觉得信仰可以帮你3件事情，信仰可以帮助你：第一，认识神；第二，认识你自己；第三，认识这个世界。那我觉得我在这10个月的过程中，认识世界和认识自己，其实有了很大的进步。但可能我没有什么进步的很原地踏步，就是我认识神这一点。这是我要跟大家谈的一件事情。我觉得无论是圣经教导也好，无论是团契生活也好，也没有在这10个月当中，能让我的跟神的关系有任何的进步。但是好的一点就是说，我觉得我自己的信仰能够让我有一种持守，让我不至于在那样一个世俗世界中去放弃我的一些守则，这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我觉得
OK， 还是那句话，我觉得美国是个好地方，大家去看一看。无论就是说你去旅游也好，跟大哥去施工也好，或者是真正去拜访一些信仰的一些原住民也好，我觉得美国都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地方，好吧？这是我的分享。大家有没有问我的？没问题，问。你在神学院学了什么？对，神学院对，耶鲁语言特别好的这件事，它可以让你在任何学院去学你所学的东西。那第一学期呢，我选了一门课叫做讲艺术史，它会讲艺术史各个方面。那我就发现说，我其实对神学跟艺术的结合点非常有兴趣。那第二学期我就去神学院选了一门课，它是讲这个从13世纪到21世纪的神学艺术。那我的兴趣点就是说，我可能学这个从文艺复兴初期一直到21世纪的一个基督教艺术是怎么样子的。那我觉得我学得非常有意思。那我觉得，这门课对我来说最 challenge 是怎么样用耶鲁语去表达这些东西。那对于神学来讲的话，我觉得我们有很多的 challenge。那这门课我成绩非常好，我觉得这真是我兴趣所在吧。我觉得这门课我学得非常非常的有兴趣，对，也花很多时间，确实。有机会跟大家分享一下吧，就是从13世纪的整个文艺复兴开始，到21世纪，就说到我们现在整个基督教艺术是怎么改变的，好吧？这个有时间再跟大家分享，这个就很长很长，好吧？